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修修，只换不休的修。这个奔驰 S 级刚启动，怠速还没下来时有异响，怀疑是机脚响，接上听诊器来听一下。3号没接线，没什么声音。接下来切到1号。 1号发动机机脚有异响声音，现在切到2号。2号声音正常，1号蓝色线夹在发动机右侧机脚上，2号黄线夹在发动机左侧机脚上。异响声是从1号线，也就是右侧发动机机脚传出来的。接下来我们把机脚换掉，下面是拆装过程，先把护板拆掉。 这是发动机电脑，拆这个电脑前记得要先断电。拆下空气滤芯盖，拆掉空气滤芯底座，需要把进气歧管拆掉才能拆到机脚，所以进气歧管上的插头和管子都要拔掉。 进气侧拆完，现在来拆排气。这里只需要把3元催化拆出来就行。3元催化，这后面还有2个112的螺丝。水泵后面这里也有2颗12的螺丝，也要拆掉。 拿出机脚，最后按相反顺序回装就可以了。
都回装完成后，启动发动机，异响消失，故障修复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有思路。感谢观看。